到啊。又换号码啊？又到了一个白色的2.4四驱。这个车保养的挺好的，特别是它的内饰。让我找个小妹发给我干就行。好，我已经发给他了。啊，我讲你找一下，我也不收钱那个。嗯。刚刚从成都这边发回。之前的车主也是我的一个粉丝老铁，然后呢，他在我们这边买的车，后面他回成都去了，大家看他的牌照都是银 G。他回到成都去呢，本来这车当时他是准备跑西藏用的，后面呢他就没有时间去了，就把车又卖给了我。车呢还是可以，没有什么事故，就是欠缺打理，打理一下就完事了，打理的挺好的。09年的一个2.4，我看一下车辆的手续，09年还是10年？我看一下，09年3月份。登记到本，过了4次户。好了，现在把它开回去，把下巴尾的油漆给它补一下，车身的油漆不用补了，做一次抛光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车就是这么一回事了。我是陈林车世界，我把它整好了以后，又拍给大家看。